再来看看这个雅马哈 MT-07的这个凸轮轴的压盖形状还有油道，你们看是不是一样的？好了，看一下它的钢是硅铝钢，这种钢体散热好，耐磨性比较好。这么暴躁的机器早就猜到了会用这玩意儿。好，来看一下石龟链，石龟链用的是日本的 DID 的。仔细看一下活塞，这个活塞呢是确定是锻造活塞，而且是镇廷产的。看一下活塞环，活塞环是安徽的安庆环。这一块呢，之前有说过，有川崎忍者400的影子，确实也看到了不少跟川崎忍者400相似的地方。这个凸轮轴压盖就是倒过来，你们看看，跟这雅马哈 MT-07的真的是相似度非常高。